好，欢迎到 YA Diary。 不晓得在看这支影片的各位平常有没有接触一些 VTuber 呢？我个人呢是在2021年的下半年吧，那个时候认识到了一位 VTuber， 他叫做小梅。如果平常时间碰得上的话呢，我也会看他的开台直播，甚至说我们在工作上也是有一些互动的。不过很可惜的是，今年的七月底呢，小梅就要毕业了，所以呢我就想说，哎，有没有那种比较特别有意义的小东西可以拿来当成一个纪念的礼物呢？然后我就想着想着啊，就想到说，哎，那不然我们就来合拍一支影片好了，一起来拼贴做一些小卡片啊，当成是送给小梅还有小梅粉丝们的一些毕业礼物。所以呢，我们这支影片它一方面呢会是我在做纸胶带的拼贴过程，那另一方面呢也是准备小礼物给朋友的一个 vlog 记录。所以呢，我们集合了纸胶带、贴纸、手作，还有拼贴以及 VTuber 这个大合集呢，就现在开始吧。好啦，那这一场拼贴活动呢，小梅等一下也会出现哦。那我呢就先来介绍一下我们这一次拼贴活动会使用到的一些素材，以及示范第一轮的拼贴。我们这一次呢会用到这个两款小梅贴纸，还有拼贴小卡、纸胶带、纸材、口红胶、剪刀还有刀片等工具，我们就一起简洁粗暴的完成它们吧。好，那我们先把我们的主角小梅还有要使用到的素材都剪好。那因为个性贴纸哦比较贵一点点，送印之后要拿到的时间呢也稍微久了一些，所以我就印了最快速的名片贴，然后回来自己裁切。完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准备拼贴咯。那我很喜欢小梅这个学生妹造型啊，所以我就先用这一款拼贴。我们使用到咒术叶的纸材，还有 PET 胶带，以及喵大的下肢蔷薇，而且是盒纸还有 PET 材质都用上咯。好，那摆好位置之后呢，我们再贴上文字，象征小梅的新旅途启程。最后把主角摆上来，完成。第二种风格呢，想到毕业我就会想到向日葵，所以呢挑选了聚光棉的暖阳好日还有金暖大地，找一栋房子来搭配，再把小梅放进来。那这个时候啊，我发现下方还有一点点空白，就可以用乐意的日野来补足。那最后也是搭配了文字，就完成啦。那第三款呢，我使用到影的大背景，把小卡贴上底色之后，拿出 Sonia 的拍立得来搭配。这边先看这一款，我使用到喵大的春之影来当前景，还有旁边的点缀，再搭配文字，希望可以带来一点点温暖、可爱又质朴的气息。那另外一张学生梅呢，我使用到喵大之前出的棠梨仙米，还有亮晶晶的彩斑雨蝶，呈现出一些浪漫还有花团锦簇的气质。好啦，我的拼贴就告一个段落咯，我们接下来就把镜头交给小梅，看一下这些素材结合小梅她自己的素材可以做出什么样子专属于她的卡片吧。大家午安，晚上好，晚上好了。还有一个，呵呵，有没有很可爱？好了，今天换我了，换小梅来制作我的卡片。然后首先小梅要先谢谢曹主播，他人很 nice。OK， 你看哦，我跟你说，大家眼前看到这些东西，通通都是曹主播给我的。然后我还特地找了一个铁盒，很漂亮的那种，喜饼留下来的铁盒，然后把它装起来刚刚好。这些都是抽主播给我的，然后他为了小梅，知道小梅要毕业了，然后很用心想要让小梅制作一些卡片送给大家这样子，然后当然是小梅亲手做的，然后因为他知道小梅没有那些文具，你知道吗？我是非专业的，专业人一出手就是不一样。你看，我先拿给镜子给大家，天哪，有够美，有够美，你看超多哎 ，Oh my god， 一点，我跟你说下面还有，但我不能。我怕跌下去，超漂亮的。等一下我做的时候再秀给大家看，好不好？这如果看过超主播的频道的人，你们应该都知道这些物品。
应该很漂亮。然后这个就是我一直很想要买的东西，这个英文字，英文字超美，虽然看不懂但没关系。然后还有，我想重点来了，重点就是我桌上的这两款，我觉得很可惜，就是没有刚好用到，就是小梅穿毕业服的，的贴纸，因为来不及制作那个服装。但是我可以先悄悄透露一下，就是服装已经做好了，但是最近了，就是在曹主播帮小梅制作贴纸的时候，对啊，在这之后才做好，所以来不及，好吗？你看，这是贴纸，然后曹主播帮我印了好多个，我挑了几张小梅照片，然后让曹主播去选，然后最后选出了这两张，很美吧？他是不是很有心？我想不是只有这样子哦，他给我一叠，一叠，这样厚厚的一叠，这样给大家，这样。那我今天不会做完这么多，对啊，小梅预计是制作个十来个，对。那是小梅买的一些，就这样，就大概就是这样。我没有买太多了，就是买了一组的这个海龟系列的纸胶带，我可以拆给大家看。你看 ，Oh my god， 海底世界来了 ，Oh my god， 很美的嘞、欸。哇，那时候曹主播邀约我的时候，我就觉得我要去一下文具，然后我也想要就是有点自己的风格在这个里面这样。然后当下小梅买的就是这个海龟，然后还有就是，然后我买的是笔，就是这种纸。哎，我买那么少，我以为我买很多。哎，为什么我最后只买纸啊？啊，没关系，反正我就买了这些纸，很漂亮哎。然后还有这种底，这种颜色，原因是因为我想要跟它搭啦，所以我想说买一个蛮符合，就是那种风格的感觉，所以我就买了这个。殊不知超主播，你看超主播，超多，他买超多这种纸给我，这种超多的纸，你看好美。哇，好美好美，你看，我大概今天会先做个十来个吗？还是五个？四个好了，四个。然后后续就是小朋友制作多少，就是都会送给大家，好吗？毕竟我最近在准备我的毕业典礼，好开心，我要毕业了。我的剪刀嘞？那我就先裁个各一个好不好？就是剪给大家看。虽然我们是用预录的，但是我们新店新，好嘞，好哎、欸，好快哦！怎么觉得好像比我那我怎么刚弄又那么久啊？好，完成，好不好？这个就留给以后了，好不好？之后我就会努力把它做好。下一个步骤，好，拼贴纸，没问题的。先贴天空，好的。我先做一个曹主播教我的啊，怎么贴上去啊？哦，它是贴纸，哦，它是贴纸。哇，太美了吧！这个太美了吧！要确定哎。啊，我有点舍不得哎，怎么办？啊，好美哦！啊，我说你知道为什么超主播买了就不想用了？哦，像我也是，我有点舍不得哎。挑一个我喜欢的，这个中间的啦，中间的。哇，我就是爱中间。它是什么？它要怎么？它是？啊，我现在也只能自言自语哎。通通过来，我心电感应，心电感应，不知道啊，没关系，我用双面胶，没关系，我用双面胶，好不好？啊，完美完美，下一个，大，这有大，还是你这样，你这样倒挂怎么样？天空倒挂，我开玩笑的。当我花呢？啊，算了，先这样。我好漂亮，这也好可爱。丫丫啦！
其他酱料快一点。那我换个别的好了，别的这个好看看。哇，这个有点难，我觉得刚刚蝴蝶好像也不错哎。我想想，丫丫好不好？丫丫蛮邻家的，跟他一起好不好？橘色的好，我决定就是他了。超速哥，你都什么时候？你是不是都是半夜在做这些事啊？就是你的兴趣啊，都会留在下班之后吗？当然，谁会上班做上这些呢？你都什么时间做这些？这样子，好吗？第一个完成。你知道最近天空都是会有那种粉粉的嘛，对不对？我就有点粉粉系列，就怎么样？好，我决定我要这张纸，就是大概这样，这样也比较，这样。这其实下面也会看不到，所以没差，有种没差的感觉。我继续做这个好了，因为这个好像比较适合，因为我不想它挡到这个门，这门好漂亮哦，我不想要挡到它。好了，完成，两个了。啊，操作书说后面还要再加厚度，增加卡片厚度，没问题。哦，增加卡片厚度感觉就不一样了，抓起来好有质感，质感提升哎。你就随心所欲风，好吧？你就是随心所欲风了，决定了是啊，你是读书人呢、啊，读书人，好吗？假装你是读书人啊。哇塞，太乱了，爆炸！我刚做好的去哪里了呀？只有一个吗？怎么可能？刚都做两个。那其他小兵去哪里了？天，我出生要打仗。小兵去啊，小兵，家里家，小兵，前面再多加个啥呀？花吗？还是？完成，好乱哦，这个，要不要加个英文字？加一下哦，再加一下，每一个都有，缺一不可，缺一不可。粪鸟的身上不太过分啊，不会吧？粪鸟鸟的身上，可以啦，意境嘛，对不对？鸟鸟带着诗给你，鸟鸟，飞鸽传书啊，飞鸽传书。这是一个飞鸽传书的故事。好了，可以吧？完成，好，
下一个我就是要海底女孩的，好吧？我要发挥我的东西。小妹妹去了，小妹。好吧，这个女孩就是要海底，海底世界。这时候我就要拿出我的东西来了，喂，就是我想要用这个词来做我的海底世界，它是一个海胆世界的打造风格，所以呢，我可能会用这个剪下来。好不好，我要使出我的海龟了，海龟女孩。迎接你就有好心情，不用一生就能开心。不平是正常的，因为它这两张本来就没有很整齐，就不是齐的东西，所以我就是想要它，这种感觉，好吗？什么？OK， 好，没事没事，不惊慌不惊慌。我就是靠这个纸胶带来看能不能撑起来，不行撑起来我也没有法。然后我现在先加上一些底部的海草，所以就是把它，我会把它捡起来，好不好？海草海草。剪到它尾巴了，但是没断。这，他刚说要小心，就下一刀就把它剪了，欸，可怜。好，然后有这么多只，我先把它们剪下来。我先剪不一样的动物，尤其是我的海龟。我先放下来，我想要放两只在上面，一只一只在下面，你们在下面让它爬。这边有点空，加英文字，好，好了，完成，可以吗？这就是拼贴的方法了。然后到时候，小梅做的这些呢，我会做一系列给大家，这样子，好不好？然后后面再写字给大家，这样可以吗？然后就再送给每一份，毕业之前一定会送给大家，当做是最后的礼物。然后谢谢超主播邀约小梅来做这个最后小梅的愿望的，好开心哦，好开心，我终于实现梦想了。小愿望，对，小愿望。然后7月28号星期五晚上8点会请来参加小梅的毕业典礼，好吗？最后，要谢谢曹主播，非常的 push 小梅，给小梅支持。希望在接下来的，不管是小梅还是我们新的 VTuber， 大家可以继续支持我们。新的 VTuber 好吗？好，那小梅的今天就到这里了。好，谢谢大家，谢谢超主播，还有谢谢超主播的妹妹啊，希望你们会喜欢，好不好？拜。哦，小梅的拼贴真的是可可爱爱，很有她的个人风格耶。那我还记得啊，当初看小梅开台的时候，那是我在上班之余还在忙着写论文的那段时间。当时我就觉得说啊 ，VTuber 这个形式还蛮有趣的。那听着听着，它也变成一种我在写论文时候的一种陪伴。那时间过了快2年，小梅也快要毕业了。一方面呢是觉得好像有一点舍不得，另一方面呢也是很祝福她。那也希望新的接班 VTuber 呢可以工作很顺利，一起喜欢文具。那我们前面有提到说，这次的影片呢就是为了小梅的毕业要留一个纪念的。那小梅的毕业直播呢会在7月28号，如果您也喜欢小梅的话，赶快把这个时间记下来吧。这是在炸弹倒计时吗？自己打结。我把它排出来，你最喜欢哪一张？ MK。 那我们前面有提到说，这一次的合作呢，就是要帮小梅的 GP， 好，
好，那我们这一回的小梅毕业小卡拼贴就到这边结束啦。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都欢迎留言告诉我们哦。那各位啊，也要记得去参加28号小梅的毕业直播，有机会可以获得小梅的毕业小礼物哦。那我们就再一次为了美好的未来献出祝福吧。我们下期影片见了，拜拜。